不过因为个性焦虑的关系，所以骂人的话还是听很清。怎么了？没钱啊？有钱啊？我以为是不给开，上面要关吗？还是？所以没办法，机床要开，让冷气感觉舒服。没事。有没有听说这一段要整修？你们节课有没有说啊？没有人跟你讲过。你小心啊，不要想不开。小心，谢谢。对啊，因为好像这一栋那个结构体它有一点点不稳，所以还要补强。然后谢谢。然后另外的话就是那个不好看，所以要稍微拉个皮。然后小心。好，另外的话就是那个，因为这边太吵了，所以你们这边窗户是3层，对不对？对啊，好惨。人家新时代的建筑师来看就会笑死，然后就3层，然后一开始，对啊，人家还看哇，不愧是古时候的学校，那现在用1层气密的效果就比3层好，我们来想一下。好，来吧，我们继续来上。所以刚刚是跟大家，其实刚刚已经讲到课本这一章的最后一页了啊，不过没关系，我们慢慢来。那我们看225页，所以我们说我们把刚刚讲过的部分呢再重讲一次啊。那当然，其实刚刚黑板上写的那个就在课本上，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当血液在组织，因为我们现在讲二氧化碳哦，所以就从组织开始了，因为它活着，生命现象的维持需要 ATP 需要一些能量。那能量的话，有效率的方式是行有氧呼吸，所以会产生二氧化碳。那二氧化碳就会从组织细胞制造出来之后，然后发现课本还要画一个组织液，对不对啊？因为透过组织液，然后接下来再透过微血管壁，然后会进到血液当中。那100%的二氧化碳进来以后，发现7% 直接溶于血浆当中的水。然后接下来有没有课本这个图是不是就有画？93%是不是都会进到红血球？是不是啊？那93%进到红血球的话，又再分成23%是直接跟 HB 结合，是不是这样子？然后呢，它就会变成这个碳胺血红素。那其实它自己也会解离出 H 正，然后也是会再跟 HB 结合。那另外呢，其中的大量所以我们高2主要讲的是这个啊。那当然要看老师那时候有没有空帮你补充，所以或许我们刚讲的这个72370，可能你高2都学过也不一定啊。那我们来看一下，它会在碳酸甘酶的催化之下，然后就会形成我们讲的碳酸，然后再解离变碳酸氢跟 H 正，所以有没有？接下来的话，所以我们之前才会说，二氧化碳主要是以 HCO3 负的形式在血浆当中运输，对不对啊？主要是这样子。好，那接下来的话，它当然就经过血液循环，然后呢就会运。那你运到什么地方？主要是到肺，因为它经过血液循环当然是全身会上。那为什么到肺才会比较有明显的改变？因为在肺这个地方，这是一个平台，这边是外呼吸，会跟外界接触。那外界的二氧化碳没有我们身体这么多。这么高，所以相较之下，我们身体的二氧化碳量多，所以就会扩散出去。那扩散出去之后，二氧化碳就少。那我们是说又是热沙特列，对不对？少的话反应就会反过来走。所以很有趣的是，他怎么知道他现在在哪里？他根本不需要知道他现在在哪里，只要根据我们刚刚讲的，二氧化碳多反应就往右走，那么二氧化碳少反应就往左走，对不对？所以很有趣的是 HCO3 负，它刚刚反映在血浆当中，它竟然会再回到红血球，或者你也可以说的是同步差的关系，反正它就进到红血球，然后接下来呢是同一个酵素，因为碳酸甘酶催化的这也是一个可逆反应，所以是同一个酵素，然后在催化的过程当中，当然也就会反应逆着走，就有了二氧化碳，所以我讲这个应该是还蛮容易的。这个好，那我们就翻过来。
接下来就剩最后一页啦。那最后一页其实我们刚刚已经一起跟大家讲了哦。那基本上我们在这边要把呼吸做一个结束。那我们的气路要恢宏一点哦，除了它跟这个氧跟二氧化碳的运输有关之外，它其实也参与我们 pH 值的恒定。那我们身体的话要维持正常生命现象，它本来就是要维持恒定性，血糖也要恒定，血压也要恒定，渗透压也要恒定， pH 值也要恒定。可是我们身体很多的这个代谢反应在进行啊，本来就是会有 H 正的产生或者是吸收。那要怎么样让它维持在一个可以接受的范围之内？那当然，我们就讲到下一章的肾脏会讲更多。但是跟呼吸有关的话也是哦。我们看到课本第2段讲的啊，我们就简单的来说的话，体液如果偏酸就叫酸中毒，体液如果偏碱就叫碱中毒啊。那课本就没有写那么可怕，它就写酸血症跟碱血症啊。那我们过去的话，我们就会说这个是酸中毒跟碱中毒。那酸中毒跟碱中毒又有分成是代谢性的跟呼吸性的。你如果单纯的是因为，例如说过度换气，这个大家应该听过，紧张的时候会过度换气。你们现在稍微有点年纪了，应该还好。你有看小朋友哭过吗？不可以说我没看过，然后导哥来看看，不可以这样子哦。对啊，那是他刚好。你有没有发现小朋友哭，你都很怕他哭了会，好像会停止呼吸，他会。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就感觉他好像快喘不过气来的样子啊。那当然你也可以说他吐的时候，他一直出声，他就变成是过度换气，他就一直在吐气，对不对？他就一直在吐气。所以课本是不是有稍微写一下？好，有没有看见第2段的倒数第4行？简写正常因换气过度造成体内二氧化碳分压的下降，对不对？那就吐太多了啊，吐太多气。哎，你们有没有听过啊？你们在护理还是什么课有没有说过？有时候你紧张。你自己没有注意，你就会过度换气，啊，就会过度换气。那你过度换气的话要怎么办？对呀、我帮你们去做，真的吗？这样真的有用吗？或许吧。你就拿一个塑胶袋，然后对着这个塑胶袋呼吸，对不对？把你呼出来，太多二氧化碳再吸进去。那你会不会这样弄几下之后氧气不够，然后就昏倒？反正你就注定要昏倒，不管是这样或还是那样昏倒，就是要昏倒，对不对？所以其实没事，情绪不要波动太大，就是关的话麻烦啊，不然还要自备塑胶袋。这样子，好，所以当然是开玩笑啦，只是说这是很严重的事情啊。那另外的话，如果跟呼吸没有关系，是跟其他的代谢有关的话，那就是我们刚刚讲的代谢性的酸中毒或碱中毒啊。那当然这里会碰到我们前面跟大家讲到，那你怎么知道你现在的 pH 值是怎么样呢？所以是不是就说我们有一些受气会侦测，对不对啊？就有受气会侦测啊。那当然是侦测二氧化碳的量啊，侦测 H 正或者我们说叫做 pH 值啊。那我们刚刚是不是也跟大家讲到？这个血红素，它可以把 H 正结合，有没有？我们刚刚说在那边，然后叫你可以写，对不对 ？H 正会跟血红素结合，那跟血红素结合了之后，它是不是可以防止体液酸化，可以引发波尔效应？可是你有没有发现，其实 H 正还在，对不对？它只是跟血红素暂时结合，所以这样的话呢，我们看到课本它其实稍微写一下啊。所以有没有发现，它这一边的话呢，它这边会说到，倒数第3行，就是我们刚刚讲的这个，它不管是跟血浆蛋白或者是跟血红素结合，那它可以稍微缓冲一下 pH 值的变化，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啊 ，H 正只是暂时被中和，它其实还在，所以你真正的要把它排出去的话，那你可能就要靠呼吸作用把它呼出去，或者是排泄作用当中把它排出去啊。那排泄出去的话，这个就有一点麻烦，我们下一章就会讲。大家记不记得尿液的制造有3个步骤，记得吗？尿液制造，肾脏制造尿液，过滤，再吸收，分泌。那分泌会分泌什么？还有人记得？对，H 正，没有。接下来是什么色素、药物，那都是人造的东西。在正常状况之下就是 H 正。你有没有看过有些会写在那H 4正？其实也是 H 正的意思。它会跟氨结合啊，所以在尿液的制造过程当中，它其实除了帮我们把含氮废物排出体外之外，它帮我们的 pH 值，还有我刚刚讲呼吸，这都是真正的可以把跟酸有关的东西直接把它排出去。啊，所以呢，我们就会进到下一章啊。那当然不急，我们基本上这样正常的已经讲完了啊。那以前课本这边
会有一个简单的探讨活动，然后就会有一点点的说明。那现在没有了，还有没有人记得以前这边探讨活动，以前这边实验排的是什么？各位跟你们讲过吗？没有。以前呼吸这边排的实验哦，就是被化学卧底的，就是滴定。我没有跟你们讲过，就是呼吸中二氧化碳量的测定啊，所以这是一个正当理由可以体罚你的实验，对不对？然后它其实就是要你拿一杯这个石灰水，你们小时候都做过吗？吹气进去，然后就会搓掉，我在你们这么大的时候，其实很流行那个倪匡小说，我不知道大家有听过吗？倪匡，小说里，他是写科幻小说的啊。然后呢，在那个时候还很有名，还有拍了港片，还有拍了很多电影。曙光节演的吗？有人记得这个？最佳拍档，还会有好看的开口，好了，没关系，对，就是很久以前的事情了啊。那为什么突然讲？因为他是写科幻小说，我觉得还蛮好玩的。然后他其实有一段就讲一个小男生很奇怪，应该是小男生还是小女生，反正就小孩子很奇怪。然后呢，在学校进行一个正常实验然后大家都很快乐，他就不做。什么实验？就是吹气到这个一个清澈石灰水，然后变浑浊，是不是？对，然后他就不做，好。那后来的话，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那个小朋友不是人，是外星人。很 low 嘛？他就跟你说是科幻小说的。难道你觉得？什么六脉神剑啊，还是什么如来神掌有比较高级吗？这还不是一样，是一种，那是这种武侠类的科幻。好啦，没有科啦，武侠幻。好啦，随便啦，没有幻就是武侠，那是科幻，对啊。然后它是一种很特殊的外星人，或者是地球上演化出来一个特殊的人种，介于动物跟植物中间。然后呢，他们其实你甚至可以说它是一种植物人，不是脑人，但是植物人。对，它也是可以自由来去、有自由意识的植物人。可是呢，它肚子饿的时候，他就这样站。今天的阳光不错，然后他就跑了然后他呼出来，因为是植物嘛，情况这种，所以是氧所以他就不做，因为他做那个实验会被发现，别人吹都混浊，他怎么吹都不会混浊，他的身份就会暴露，对不起，暴露，对啊，所以其实他就不做这样的事情其他的内容我都忘记了，我只记得这个。有时候你会发现看书就是这样子，看完了以后什么也没记。所以看书就是一个休闲的过程，有时候我觉得跟打电动也没有高级到哪里去。不过算了，你们不要喝太快，看书很重要好，所以我每次想到这个印象就很深刻。当然我为什么突然讲这个？还记不记得我刚刚问你的是以前这一章有谈实验？对，我们以前就是谈这个实验那过去你会发现，你做这个实验是一个定性的实验，你只要吹气它会浊，证明你吹出来的二氧化碳就好，对不对？不过话说，刚刚那个例子也很奇怪，它也是可以因为它不是子情况的时候，它也会呼吸作用不是吗？对不对没关系那科幻不要这样子。它总要想办法铺成一些好玩的事情好，所以我们这次的实验当然不是这次，是以前以前的实验它就不是定性而已它不是让你吹气它混浊而已你还要试试看，能不能够把它定量，能不能够量测出来你刚刚吹进去多少二氧化碳？那你猜要怎么做？我刚刚已经先跟你讲过答案，这是一个被化学卧底的实验。我们上次色层分析已经被化学卧底了，对不对？它根本就是一个化学分析的实验然后就是滴定，你再把它滴定回来，再加酚酞当指示剂，然后你再把它滴定回来。滴定你们对吗？化学有做过吗？真的滴定你知道要用滴的吗？你们一开始都用歘对不对？歘滴，哎呀，完蛋了！是不是每次都这样？因为你反应要快，就会这样嘛。所以其实我们那次也是就要测，而且它还要定量，它定量是指你要在单位时间内，我们通常就会指1分钟，1分钟内你的呼气当中有多少二氧化碳？那同学就会误解了，以为你要拿一个杯子连续吹气1分钟，不是那你会过度换气，你等下会需要止汗你是正常呼吸，你就拿一个吸管，吸气就吸，然后吐气就吐，那你1分钟大概就吸个10几，呼吸10几次所以不是让你含着吸管，然后连续对它吹1分钟，不是这样。你如果连续吹1分钟，吹，你就谁会的，你就会这叫black out，你整个就昏倒所以不是但是这样子也麻烦，因为你们上次叼着吸管然后吹气是什么时候？
小时候会不会拿吸管，然后就会吹，然后就啵啵啵啵啵，然后就很高兴，然后就被大骂说你很脏，所以你就再也不敢这样做。你吹着吸管，你就会吸管，它又不是吹管。但是这一次不一样，这个实验是要当吹管，所以呢，你已经10几年，你已经被要求了不可以这样吹，所以你只有前2下会。然后就跑到现场，就知道有人就不小心喝大了，你就去问他，好喝吗？所以其实那个实验也蛮惨。然后就这样子做完了，你以为没事了没有？接下来就做完了吗？刚刚是 resting， 静止休息状态，接下来要运动状态。伏地挺身预备，还怀疑啊，就开始交互蹲跳，是不是？然后不过我是开玩笑的。男生才会一副戏弄，哇，很厉害，就能伏地挺身、仰卧起坐、交互蹲跳很赞。女生大部分会去跑步啦，就会去跑，然后再跑回来，然后一跑回来之后，同学就很贴心的递上一杯不可以喝的饮料，那你就开始这时候然后就在跑，因为这时候喘得要命，你还要控制，所以这个实验其实蛮困难的，而且你一直在品尝那个石灰水是什么味道啊？后来现在就没有了啊，有一点。高兴也有一点惨面，就是有一点可惜，好吧？所以我们在那一边的话呢，课本前面就会讲到单位时间呼出来多少二氧化碳，然后呢，它就会稍微提一点点我们刚讲，因为每次实验前面不是会讲一点原理嘛，就会讲2个东西，第一个就是当然要看版本啊，有些就会提一下我们刚刚讲的酸中毒、碱中毒，有一些就会提到适应。来，我们往前翻，其实这小百科有空我们就讲，没空就算了啊。就是我们看到223页下面的小百科。所以呢，有时候，譬如说，我们如果到空气比较稀薄的地方，我们到空气比较稀薄的地方，简单讲就到高山上。那请问你的生理要怎么适应？因为你单位的换气量，我们在平地，我们有没有说潮气容积？一般正常呼吸是500毫升，里面就有不少氧。你到空气比较稀薄的地方，你的换气量还是500毫升，可是里面的氧很明显的就少很多。那你这时候要怎么办？你就要增加呼吸的深度跟频度，简单来讲就是会比较喘，对不对？所以呢，我们刚到高山上的话，它就是会比较喘，就是用生理的方法来解决。你们有没有听说有一些运动的社团或团体，他去集训是会去高山？你说运动漫画是不是这样画？就是高山或海边，对不对？那你觉得到哪边对体能比较有帮助？是高山还是海边？高山。那为什么要去海边？为什么？高山也可以顺便玩，可是因为高山空气稀薄，所以我们刚讲，我们刚去高山，玩个1、2天就回来。那你的构造没有什么变化，你就是生理的调控，呼吸深度跟频度的增加。可是你如果在高山上3天、5天、1个星期、10天、2个礼拜、半个月，你的身体就会产生一些变化，因为这个低氧就会刺激你的血液，就会制造比较多，你的骨髓就会制造比较多的红血球出来。所以呢，制造比较多的红血球出来，你就能够适应这个这么稀薄的空气，你就可以带够的氧气。大家懂我的意思吗？然后接下来的话，你的生理有这种调控之后，你再回到平地，你的运动的表现就会比较好，因为你的吸氧量就提升。大家懂我的意思吗？这样了解吗？好，我讲完了，我问你，你觉得这样算不算作弊？我们来看看作弊这件事情，你觉得这样算不算作弊？你觉得算不算？他到高山上，然后一段时间，那我如果没钱，我没钱去高山，你有钱一段高山？什么？我去高，那我如果没有时间，那你为什么没有时间？对不对？所以你们觉得这样不算作弊吗？太棒了。那如果现在我有办法，有医院，它可以存化一些红血球，然后打到我体内，然后我的体内红血球也变多了，请问这样算不算作弊？为什么？你的标准是什么？为什么这样算作弊？所以我一定要花半个月的时间才不算作弊。我用科技不花半个月直接打，这样算作弊？为什么？逻辑是什么？我都是让我体内的红血球增多啊。所以，我今天要讲的东西就是，有时候它是一个单纯的感觉。我讲一个情境给你，你就会直接回答，对，那是作弊，那不是作弊。但是你再问下去，你就会发现有一点复杂。当然啦，如果你比较顽固，或者是说你就会说，反正那就是作弊，没有为什么，就是作弊。那如果是我自己的红血球呢？如果是我自己先抽出来，然后它纯化，我把血液捐出来呢，我身体是不是会再制造血，对不对？
我总不能就一直缺血的状态啊，我把有血拖出来，然后我的血又制造，然后再把这一些红血球浓缩，然后再打回来，这样算不算作弊？如果你刚刚觉得打那一针算作弊的话，那如果是自己的，算不算作弊？算不算？那大家知不知道我刚刚讲到高山上，因为低氧的刺激，我体内会有一些反应，会有点复杂，我们就不讲，总是会让我的红血球变多。那如果我把那个刺激转化成一种药，直接打到我体内，我的体内也制造更多红血球出来，这是我自己知道的哦，我没有先抽出来，从外再打进来哦。请问这样算不算作弊？那你就心情不好，你不想回答，对不对？请问这样算不算作弊？所以你觉得作弊的定义是什么？有时候真的有一点出错啊，所以就算了，就情感上，我管你的班就作弊滚，你就觉得哪有这样子啊？所以其实这个有点复杂了啊。那如果他住的地方，你走了20天也走不到高山怎么办？你知道有些地方很广大，我们这种小地方，你就说那你没钱你走路上去啊？孩子啊，有些人走死也走不到山上，大家知道我的意思？他如果住在沙漠呢，那走到山上去，你会开玩笑吗？对啊，你有没有听过有一些地方他根本没看过树？他如果住在青藏山高原或者是什么，还是他住在那种4、5千公尺以上，那根本没有树啊，3000公尺以下才有树嘛。我不知道大家怎么样？你说海，怎么可能看过海？只看过云海而已，没看过真的海，根本没看过树，那你就很难想象。会不会有些地方是没看过山的？没看过山会比较难一点，很搞不清楚。所以我只是举例而已啦，只是因为我觉得这是一个蛮有趣的例子，大家就想想看。来吧，那我们刚刚扯远了，那我们讲到这个小百科这边也有。那往下看的话呢，你有没有发现这个他讲到圣母峰？那圣母峰这边或者我们讲这个喜马拉雅山这边，你看它这边的话呢，大家知不知道每年登山季到，因为很危险，很多人还是很爱去的啊。然后呢，当地的雪巴人他们就会先去看看，然后就会钉一些绳索，后面的人这样走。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去年还是前年是发生一次非常严重的山崩的事件，然后雪巴人死了不少人。登山季还没有开始，他们就先去帮大家弄好，然后接下来可能要找他们当向导或者帮忙背东西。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啊？是不是有一个背包也是登山用的牌子，就叫雪巴，我忘记了。然后我们先不管这个，所以呢，他们像我们刚刚讲的2个状况，一个是初抵高山，另外一个是这个长时间待在高山，对不对啊？那他们这种是世世代代都住在高山，所以呢，他们当然跟我们比起来，竟然有一些很神秘的适应出来。我们刚刚是不是讲同一个人，然后呢到高山会喘，住一段时间，红血球会变多，血会变多。那他们是世世代代一直住在高山，会经过一些片子的筛选，我们很难想象是他的心脏会比较大颗，然后他的胸腔比例会比较大，像外形看起来会怪怪的，然后血会比较多，然后呢有人说他的这个心血管系统会比较绵密广大，这个很难体会。反正其实他们就是长时间下来会有一点不同。你可以看一下课本上写有没有较大较强壮的心脏，这样很赞哦。你们年轻而且又在学校比较少讲，如果在军中或在职场会讲心脏要强一点，我刚刚提过心脏强一点是什么意思？就是要有勇气，要勇敢，不要怕被骂，被骂要能够释怀。我不知道大家听过这种说法心脏要够强，对不对？好，那这边就直接讲了，又大又强的心脏，广大的血管系统，红血球数目远多于，你看看，对不对？还不是多余而已，还远多于土地居民啊。然后我刚刚还讲到一个有比较大的胸腔，听起来好怪怪的，对不对？好，所以大概是这样的哦。那我想我们这一章就这样结束了啊，就翻到下一章。这一章再讲完，这一本就结束了。好，我们有没有跟大家说这一本结束？或许我们会先拿到下一本之后，我们第8章完，我们应该接第9章，对不对啊？接下来应该是神经啊、内分泌啊、免疫啊、分子生物学啊，然后再生态演化就结束了。那结束了大概是4月左右吧。反正我课程会设计的刚刚好，然后不可能给你时间自习的，我应该有讲过吧？既然来了就要一直不断讲话，可以自己又没事做，是不可能的事情嘛。所以我们这一本结束了之后，我们再看看，我们可能会先跳讲遗传。我没有跟大家讲过吗？还没。那当然根据我这几年的经验，我不是说我们老师有一些人员的调度，所以我教高三好几年了。那我们的话就看状况，但是我们大部分会这一本讲完之后，你们下一本课本已经有了嘛？
对，我们可能就会先讲这个分子生物学的部分。好，那因为这个部分的话，它现在在整个生物学的发展上面是一个很大的重点，不管在知识的开展，跟在医疗科技上的应用。好，分子生物学简单来讲就是 DNA 基因相关的东西嘛。那你们因为太年轻就学了这个啊，你们是102年，对不对？也就103课纲微调以前，所以你们的第2章遗传是不是在基础生物上就学了？就是你高1的时候，那时候你还好年轻，你就算再怎么努力，你能够学到的东西还是有限，所以你们大概那一段有点熟又不会太熟啊，所以我们可能会先讲那一段。那先讲那一段，把你一些基本的概念建立起来之后，它对于你在学别的东西，它对于你学测跟你马上就要遇到的，对于你指导跟你马上就要遇到的学测，都有一些帮助。好，所以我们或许会先讲那个也不一定，不过到时候我们几个老师讨论一下了啊。好，那我们赶快看这一章也不是那么快就可以讲完的，因为这个排泄，你们虽然以前就有学过了啊，可是也不确定学的是不是好，所以有些东西还是要慢慢讲。我们来看一下动物的排泄，没错吧？这是74页。那之前你是不是看到你班有写是吗？好紧张哦，他只考的来哪里写？过一关是一关，学测后再管指考。好，有老师跟你们讲过吗？就是我们学校的学生大部分都还是要考指考，我跟你说过啊。虽然只有在录影，不大好意思，不过我们还是说好了，因为很多学校他会觉得考指考是差劲的学生带名次，你知道吗？我以后会再跟你们讲，现在我只是想帮你讲一下，有些学校会这样，他们就会觉得，我们有多少学生都已经有学校，只有多少学生要考指考，他的意思就是要考指考的是比较不好的意思，我们学校不是这样啊，因为反正它就是一个上大学的方法跟途径。你如果学测的成绩拿来申请跟繁星，就能够让你上理想科技学校，那恭喜你，那你就去了。那如果没有，对不对？没有的话，你也不在乎，就差那几个月了。那当然，这个观念再延伸下去的话，现在听起来有点不吉祥，对不对？如果没有的话，你也不在乎那1年，因为人生很长，是不是？不知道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当作没说，赶快上课吧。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动物的排泄。好，那动物的排泄的话，我们就要知道排泄的定义是什么啊？就是我们代谢，如果它产生了一些我们不要的东西，或者是我们不要的能量，那我们必须把它排出体外。那么这个就叫做排泄啊。那当然你在国中的时候，老师花很大的精神告诉你，这个简单来讲，排尿就是排泄，排粪是排遗啊，对不对啊？那当然有时候这句话就会变得有一点复杂。你看，好像我刚刚讲排尿就是排泄，对不对？大家知不知道水喝得多，尿也会多，对吧？大家都知道吧？水跟汤摄取的多，尿也会多嘛。那请问你喝进去的水，然后它变成尿被你排出来，那个水是你代谢产生的废物吗？不是啊，是你多喝的，是你饮食当中大量摄取的。到底有没有人知道我在讲什么？所以我们要怎么描述这件事情？我们如果要很简单的把它类化成排尿就是排泄，那我多喝水，我尿就多。可是这个水不是我自己代谢产生的，因为我们刚刚讲排泄的定义不是代谢产生的废物吗？那个水不是我代谢出来的，是我饮食当中多的啦。可是我真的尿变多啦，那你要怎么办？难道你要改定义吗？排尿当中有部分是排泄，对不对？或者是说你排泄的定义要改，所以有的版本排泄定义就改啊。所以什么叫排泄？生物体或者我们讲动物体，将代谢过程产生的废物以及饮食当中多余的水分，就把这句话加进去，排出体外的过程就称为排泄。那后来有些又不讲什么叫饮食当中。我今天如果是一个水生生物，我在水里面，我在淡水里面，我的身体有一个细胞的浓度。一般来说，生物体细胞的浓度应该会大于外界水的浓度啦，对不对？所以你猜我在水里面我遇到的困境是什么？水会跑出去还是会跑进来？水会跑进来。那我要想办法把水打出去嘛，不然我会变球再爆掉。这样不行，对不对？所以他要把这个水打出去。那这个水是我喝进来的吗？不是。所以是不是又不要再讲饮食当中？是不是要变成体内过多的水分？大家懂不懂？你们现在就是在了解背，我帮你们能够欣赏别人下的一些定义。等到你年纪大到一个程度，搞不好
如果你要开始写书，你有注意过吗？有事情要查书要写书，网络上的资料你现在应该已经知道，有一些可信，有些不可信，你只要愿意，你也可以去写。大家知道吗？例如说 Wikipedia 是一个开放的嘛，任何人都可以去写，是不是这样？你也可以去写啊。比如说北一女啊，怎么有人把它写那么烂？就很生气，就去把它改了啊。然后有人看到哪有那么好，可能就把它改烂。我不知道大家就是这样。那有人不是吗？什么公众人物出了什么错，就有人上去把它写。我不知道大家就是这样，然后就会有人捍卫他，就帮他改。然后有人看讨厌，就会帮他写。那你如果说是知识性的东西，那你怎么能够别人这样写过来改过去，然后知识的正确性就改变？对啊，所以你如果慢慢的，因为你们以后基本上好好念书都是厉害的人，然后有些人就会开始，你就会自己突然雄心壮志，或者你被别人要求，你搞不好要参与一些课程的撰写，你发现你要参考别人的定义，再下你自己的定义，你就会发现有点困难。啊，所以你要是有兴趣可以想一想啊，你要下个定义是很困难的，所以排泄的定义是很难下的。但是我刚刚讲那个应该基本上很 OK 的，就是生物体将代谢产生的废物，以及饮食当中，或者不要讲饮食当中，以及多余的水分排出体外的过程，都称为排泄啊。所以你就可以看到这个课本应该在某处会写到，应该在某处会写到啊。反正呢，它的重点在于是代谢产生的。但是你讲废物又未免狭隘，因为我们散热也是一种排泄，对不对啊？因为热是我们代谢，特别是肌肉收缩过程当中伴随而来的废能，伴随而来的废能，那这个废能也是要排出体外，不然温度太高，我们的生理没有办法正常进行啊。所以这个时候就变成是代谢过程当中产生的废物或废能，可是会发现写得太细碎，就变得冗赘又愚昧，是不是？所以其实定义真的很难下，你有时候为了要下的比较精炼，你就没有办法面面俱到啊。你有时候想要让它比较简短难记，机智之灵魂嘛，对不对？但是你会发现你写的又不够周延啊。我需要再念一次吗？你们都一直在等着我再念一次吗？你就讲就不要。生物体将代谢产生的废物以及饮食当中多余的水分排出体外的过程。饮食当中多余的水分，或者是写摄取多余的水分，排出体外的过程就称为排泄。那排泄的话呢，有很多系统都帮我们的忙，例如说呼吸，呼二氧化碳也算是排泄；皮肤帮忙散热也算是排泄。很可怕的是，连肝脏把红血球、血红素代谢之后，从血红素变胆红素变胆汁，你有没有发现是有一点排泄，对不对啊？所以就会变得很复杂。好，那课本接下来的话呢，不是只讲排泄，还会讲到体液的合并。所以呢，这个后面会讲生物体内的液体总和为体液，然后以细胞当做参考点，就可以分成在细胞内的跟在细胞外的。你们觉得我们全身的液体总和称为体液，有包含细胞内液跟细胞外液？你觉得细胞内液比较多，还是细胞外液比较多？我讲话误导你好不好？来，你继续课本再往下看。细胞外液主要指的是什么？例如说，最大宗的是血液，还有组织液。课本后面竟然没有了。你看哦，以人体为例，细胞外液构成细胞外的环境，包括血液、淋巴液和组织液等。那你觉得是细胞内液比较多，还是细胞外液比较多？结果答案是细胞内液比较多。因为那你说细胞内液，细胞内是细胞质，怎么会是液呢？对啊，因为他认为细胞质不就是糖类、脂质、蛋白质、矿物质、维生素溶于水之后所形成一团黏球状的物质嘛？对，所以细胞内的反而比较多，细胞外的比较少，而且它的比例差不多有到2:1。但是细胞内液没事不会流出来，所以我们全身主要讲体液，大部分讲到还是血液，这是一个很吊诡的事情。我刚刚说明明是细胞内液比较多，可是我们平常讲体液，指的一般是血液跟组织液。你有没有听过有些疾病会借由体液来传染？这是什么意思？就是当我的细胞碰到你的细胞，是这个意思吗？不是吧？是血液，对不对？所以我们一般讲是血液。大家记不记得为什么 B 细胞所执行的免疫叫做除了抗体免疫之外，是不是也叫做体液免疫？对不对？为什么？我觉得我说话有吃力，不然怎么回事？开始。
是我刚刚声音都没调好。好，有没有人知道为什么抗体免疫称为体液免疫？对，有一个很长的话要讲，但是感觉他们好像会，因为抗体是免疫球蛋白，是属于血浆蛋白，属于血浆，属于血液，血液是体液的大宗，对不对？很迂回，有没有？反正其实它又称为体液。可是我们刚刚不是才跟大家讲，其实哪有细胞内液比较多，对不对啊？那但是因为细胞内液没事不会流动，也不会跑到外面来的啊。好，那接下来的话，当然就开始讲肾脏啊。那肾脏的话，我们后面就会再说了，就把它翻过来看一下。根本上一开始讲一个笼统的概念，含氮废物的排除。所以从这来看的话，大家都会知道啦，代谢产生的废物有很多种啊。那我们重点就在于含氮废物。那这是不是国中就学过了，对吧？我记得应该是吧，还是高二才学的。因为我上个世纪末在教国中就6堂课啊。所以这个含氮废物。含氮废物的话呢，就主要的形式最简单就是把氨基酸啊、含氮碱基啊，把这个氨基拔下来，氨基不是 NH2 吗？拔下来 NH3就好了。所以最简单就是直接排氨，可是氨就是其中最毒的，这个大家应该以前都学过吧？好，那你猜怎么办？你这么毒怎么办？所以就要大量的水来稀释，它才会变得比较不毒嘛，对不对？你有听过一句话吗 ？The solution to pollution is dilution， 有听过吗？需要再念一次吗？听得懂吗？有押韵的一句话，是不是？这是一个片语吧 ？The solution to， 是不是？就像你 P2 是不是类似的？好啦 ，The solution to pollution is dilution。dilution 大家知道吗？dilute 稀释的意思。solution 大家知道容易，但是在这边是做解答用，对不对？The solution to pollution is dilution。污染的解决之道是稀释，对不对？你知道吗？这句话当然是对的啦因为你们有时候。化学实验完，有一些废液是不是要加水之后才可以倒掉，对不对？那因为你如果不加水，它的浓度太高就会有毒害。你加了稀释之后就还好。我们做实验这样子没有关系。那如果工厂如果把这句话奉为圭臬就惨了，大家就知道。因为你最重要的是最好是不要生产出有毒的东西啦。可是你如果不要生产出有毒的东西你就很麻烦，你可能要花很多钱，你要引进新的机具，要有新的知识，你要有新的专业人员，那太花钱。那干嘛？那我就用大量的水稀释比较好了，因为我们验排水有没有符合标准，是验浓度又不是验量，大家懂我的意思吗？所以我刚刚开玩笑讲一句话，老板如果把这句话奉为圭臬，那就完了，因为他一样排出这么多的毒，但是他又消耗了更多的水，大家懂我的意思吗？可是他却符合环保标准，那当然啦，你总不能说好，那我不管，那我直接打，那不行，那更凶，对不对？所以他还是要稀释，没有错。可是我刚刚讲，根本的解决之道是你要减废啊，所以你不要真的排那么多废物出来但是这个就很麻烦所以你就要看老板愿不愿意那就是有人不愿意，所以才会有很多黑心的东西出来，对不对所以这就有一点麻烦好吧，我们先不管这个那因为我觉得这个很简单，所以我没有特别讲那接下来的话呢，你要让它变得比较不毒，你要让它变得比较不毒，你就要花能量。那你让它变得比较不毒的好处是什么？就是你可以用比较少的水去稀释它，然后接下来呢，你就是说不行，比较少水不行，水分是珍贵的资源，好吧，那你就再花能量，它就变得更不毒，不毒到可以结晶，完全不需要溶于水。那这个时候你的水就省下来了，可是你的能量就耗出去了。所以生物就会因为它的环境经过演化、天择的筛选，就会有它自己独特的一套方式，看它是排哪一种。所以基于我们刚刚说的，污染的解决之道是稀释，所以呢，通常是水生的生物才有可能直接排氨，对不对？直接水就把它带走，就把它稀释那一般是不行。那像我们人的话是这个中庸之道，是不是？我们排的就是尿素，有点毒又不会太毒，需要水有点多又不会太多，这样 OK 吧？是不是？我觉得讲这个有一点不耐烦，因为你们应该都学过了好吧？那我们刚才再往下看，好，我们讲一些无聊事好了。氨的英文是什么？有人知道吗？阿摩尼亚，不是吗？不然阿摩尼亚是什么？是阿摩尼亚，就是 ammonia， 对不对？你要不要练练看？你念个阿摩尼亚，然后再阿摩尼亚是国语吗？还是台语？还是日文？你平常会念阿摩尼亚吗？还是你会念阿摩尼亚？还是你都不会念？然后你再念一个英文，英文要怎么念？阿摩尼亚，是不是？
你就这3个念念看，然后每一个都要每个它特殊的腔调出来，非常困难。大家懂我的意思吗？就是你这样念就要有台味，这样念就要有学术的气息，再加一点特殊的腔调进去，那种讨厌的感觉出来，好不好？很容易啊。啊，接下来这个尿素大家会把 urea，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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尿酸会吗？就刚刚那个字变形容词，再加上一个3 ，uric acid，uric 后一个 acid，啊 ，uric acid，然后我们是排 urea，urea，这个就好记了吧？比那个什么 ammonia 好记，对不对？因为大家知道把尿就从 uri 然后 就这个字嘛，对不对？好。好，然后看一下旁边235页哦，所以课本就让它有这个生理生态的概念啊。那生理生态的话，当然你也可以说它在怎么样的环境有怎么样特殊的生理，或者你也可以说它有怎么样的生理，所以让它可以在怎么样的环境。那当然我刚刚已经稍微提了一些了，例如说它就可以直接有这个水来帮它稀释的话，那么它就可以直接排氨。因为直接排氨是最简单的过程啊。那但是呢，有时候水，我们来看一下235页的第2段。所以从这来看，有没有发现这边啊？他讲到，我看看是哪里？第3段啊，第2段这都很简单。第2段这边鲨鱼，海洋中的鲨鱼排的含氮废物主要形式为尿素，这个大家知道吗？你想想看啊，我刚刚有没有讲，淡水的就是一般的生物在淡水里面，它面临的困境是不是水会一直跑进来？那你猜在海水里面面临的困境是什么？对，水会一直跑出去。那请问你要怎么办？水一直跑出去，所以你就要一直喝水。你一直喝水，水又很咸，可是你不喝水也不行，因为水一直出去。所以海里面的生物其实它很可怜，对不对？它要一直喝水，可是水又好咸，可是不喝又会死，可是要喝水，可是水又好咸，所以它要怎么办？所以它就要想办法把这些盐排掉，再不然它要想办法，好像可以拼了，对不对？我跟你拼谁比较咸，就有一点那种根毛在土里面比赛谁可以念浓度高渗透要高那一句话，大家懂我的意思吗？对，所以它其实也要这样，他们就要想办法让自己的体液浓度上升，然后它就可以跟海水，哈哈哈，浓度高渗透要高，渗透是不要会吸水，对不对？至少就不怕水被别人抢走。那你知道鲨鱼就累积什么在体内吗？就是我们刚刚讲。就是尿素，所以有没有吃过鲨鱼肉？鲨鱼肉有一个淡淡的、臭臭的味道，我不知道大家知道吗？那当然淡淡的要看人啊。有人觉得有吗？不会啊，还好吧。有人就说什么淡淡的明明是浓浓的，就像羊肉，你知道吗？羊肉有一些不是会有一个骚味吗？或叫腥膻味，对不对啊？所以这个其实就那个是念膻，是不是？对吧？腥膻味，好了，算了，所以其实。这个每个人的感觉不一样。来，你把它往下看，快下课的时候了。来，赶快看一下下面啊，看一下第3段。那你看，昆虫、陆生瓜牛、爬虫类及鸟类，它们就排尿酸。那我们刚刚跟大家说，因为尿酸就可以非常省水，可是它就要耗呢，对不对啊？你就感觉这要怎么说？其后的我能够，就是鱼与熊掌不可，是不是就反正就这个意思啊？好，然后赶快再往下看了。所以你看，排尿酸。它其实对于获得水源较困难的生物来说，就等于是耗能来换水。那当然下面讲的就是，例如说会变态的生物，最明显的就是两生类，那它就在水里面的时候排氨，上陆地之后就排尿素。那下面的话，含氮废物这边也跟你讲一个尿素循环，然后就是呢2个氨，然后加二氧化氮脱掉一个水，就会变成尿素。我想这个不会太难，再看一看就好。来，我们最后讲到什么？你有没有发现课本第3段它讲到以及鸟类，对不对？所以鸟类是排尿酸的。课本后面的，因为课本把大家写在一起啦，昆虫、瓜牛、爬虫类跟鸟类写在一起，它的重点是在于耗能来省水。请问你觉得鸟类是因为这个原因吗？鸟类，它口渴飞一下就找到水源了，大家懂我的意思吗？你说其他动物，假设青蛙好了，对不对？不过青蛙没事就不会离水太远了但是它还是要跳很久嘛。但是鸟不是应该对它来说 ，locomotion 就是短距离移动，它应该是厉害的嘛。有没有人知道我在为什么？鸟为什么要排尿酸？它的重点不是在于省水而已，它的重点在于减轻体重啊。它要飞它没事带那么多水干嘛？那很重所以体重是力也很大，对不对？所以其实它甚至身体很多内脏都只有一边而已，因为我们是对称有2个，它都只有一个而已，因为它要轻啊，不然它怎么飞得起来，对吧？所以其实鸟一定觉得我们很可惜，那知道为什么？因为我们肚子里面存了一大堆
对，我们会累积到一定的量，这不会被录到，因为我们把被录到就算，因为我们会累积到一定的量，然后在适当的时机到适当的场合才排出来，对不对？鸟不会耶，你都很难想象他们在上面生活天龙国的人、天鸟国的人，他们根本不体会楼下的人的疾苦，他这样飞一飞，哎，我突然好想上厕所，你猜他会怎样？对，他没有想上厕所这件事情，他没有想就直接上去了，没有想就是不能上的意思。对不对？好想上厕所，就表示你没有人一边在上，一边我想上厕所，这样有神经病，对不对？所以他没有想上厕所，他只有上厕所跟没上厕所的差别。所以他只要飞一飞就啊，好想喂，然后就下来了。他下面的人就对不对？所以我才说他不懂百姓疾苦，就是因为他不是百姓，因为他飞在天上所以他们的重点是在于减轻体重省水当然也重要，可是它更大的重点是减轻体重。因为它是不同的生活形态好，我们下次上课告诉我从236页，我们再开始介绍别的动物，再聚焦在我们人类好，下课了，拜拜。